现在是2014年1月，暖冬的天气把黄河的首次凌汛推迟到了现在。我们也闻讯收拾好行囊，背上遥控飞行器，从北京出发，途经洛阳，来一睹位列中国10大瀑布之首的黄河壶口瀑布凌汛时的壮丽景色。所谓凌汛，指的是冬季河流在半结冰的状态，浮冰堵塞河道形成的洪汛。为了减少背负，我们此行依然是带上了便于携带和可以单兵操作的0度 HiOne 4轴飞行器，挂载 GH3，以及前几天追拍过野鹤的大黄蜂4轴飞行器，挂载 GoPro。2台飞行器体积小、密度大，而且拥有宽松的动力冗余。其中 HiOne 4轴飞行器起飞重量重达7.2公斤，起飞的油门量只有40%左右。从理论上都要比同等重量级别的6轴或8轴飞行器具备更强的抗风性能。这一次，我们的壶口瀑布之旅将遭遇寒流，预报阵风4到5级。2台飞行器能否在大风中顺利完成任务呢？从黄土地上起飞，黄尘满脸，我估计再流点眼泪就可以做疙瘩汤了。2台飞行器在大峡谷中顶着狂风，实际飞行手感几乎不亚于在无风的天气。现在我们可以放心大胆地去看瀑布了。这还是有土。在这块土地上，几千年诸多往事，好像一想起来就那么悲情。这里流行的陕北民歌《信天游》也多以悲情的基调为主。上书雨公写道：“盖河漩涡如一湖然，壶口瀑布因此得名。”雨水把黄土高坡冲出一道道粗放的沟壑，汇集到几十米宽的龙槽，奔流而下。早年黄河上游到下游的行船无法直接通过瀑布，只能动辄上百纤夫的人力把货船拖到旱地行走。在奔流而下的黄河水面，人力显得微薄渺茫。这样的人小天大的情怀，应该是《信天游》里唱的那种悲情吧。这里的情调除了苍劲悲怆，便是欢庆到底的安塞摇滚。
1400多年前，离壶口瀑布400多公里外的伊水之畔洛阳，中国唯一一位女皇帝登基，由她发起募捐开凿的龙门石窟最大的摩崖佛龛奉先寺端坐在这里。主像卢舍那大佛高17.14米，据说是以他的面容为原型打造的。时隔1000余年，功过是非早已远去，被踏在护法脚下的小鬼依然完好，神兵勇将却灰飞烟灭。不知道唐朝盛世向世界的开放与包容，如今还在我们的血液里流淌吗？